谢平安。礼拜就要开始了，提醒大家把手机调成静音或是关机或者是调成飞行模式。那我们座位就尽量往前面坐，把前面的位置补齐。好，那接下来我们就用预备心来敬拜。弟兄姐妹们，大家平安。平安。小组长举手一下，小组长。铁三角举手一下，铁三角。铁三角，好，我们请举手的铁三角呢，好，铁三角举手一下，好，我们往前坐，把前面的空位补满，好，把前面的空位来补满。哈利路亚！当我们敬拜神是要领受福分，所以我们要在神的面前跟神是更靠近的。哈利路亚！我们今天是洗礼圣餐。我们要在主的里面来领受他给我们的恩典，哈利路亚。我们坐在后面的都来往前，除非你是已经是80岁以上，因为呢要方便上厕所，所以你要坐在后面啊。那其他的80岁以下的都来坐前面，好，让后面给80岁以上的人来坐哈。哈利路亚！你跟旁边的你跟他说。今天看到你真是喜乐，今天看到你真是喜乐，感谢主的恩典。那你预备好了吗？我们现在要全心全意跳舞拍掌来赞美神，阿们吗？阿们。因为这位上帝是我们的天父，是我们的阿爸，每一天与我们同在，吃一下美好与我们同在，而且是生命跟喜乐的神。我们今天礼拜天回到这里，就是要来全心的敬拜他。我们一同起立，一同起立。我们将我们的双手举起来，来欢迎圣灵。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我们一起说：圣灵，我欢迎你。圣灵，我欢迎你。圣灵，我邀请你。圣灵，我邀请你。圣灵，我渴慕你。圣灵，我渴慕你。哈利路亚，哈利路亚。为你自己的心来祷告。哈利路亚，把你的心交给圣灵，交给耶稣，是让他完全的内住在你的里面，使你的心充满了平安。所有任何你本来在忧虑的事情都完全的释放，完全的挪开，让你的心全部100%都被圣灵来充满。任何的疾病，任何不属神的意念，完全都挪开。哈利路亚！因为圣灵喜悦与你同住，上帝他爱你，他爱你。主耶稣他拥抱你，他说：孩子，你是我所宝贝的，你是有价值的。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感谢主，哈利路亚。我们要用使徒圣经，我们要来告白我们的信仰。来，请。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的主。我信我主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因圣灵感孕，由童贞女玛利亚所生，在本丢彼拉多手下受难，被钉十字架，受死，埋葬，降在阴间。第3天从死人中复活升天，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边，将来必从那里降临，审判活人死人。我信圣灵，我信圣而公之教会，我信圣徒相通，我信罪得赦免，我信身体的复活，我信永生。阿们，阿们。牧师要问我们，哈利路亚是什么意思？赞美神，赞美神。你的心是充满赞美神的心意的。阿们，这样，阿们。我们一起来喊3次的哈利路亚，好不好？把一切你的智慧、你的聪明，任何一切你的健康平安，都要赞美荣耀归给神。我们都要赞美归给神。我们一起来喊哈利路亚3次，把我们的右手举起来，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我们一起来3、2、1，哈利路亚。
哈利路亚，哈利路亚，阿门，阿门。跟旁边的你跟他说，跟你一起赞美跳舞是我的喜乐。跟你一起赞美跳舞是我的喜乐。阿门。哈利路亚！上帝是我们盾牌，是我们荣光，他是配得我们赞美的。让我们一起来用这首诗歌来赞美他。他是叫我们抬起头神，阿门，阿门。就有十分的平安。邀请大家可以将我们的生活大大小小的事情，我们的身体的健康，我们做的工作都交给神，将我们心中的巨人都会因着神而倒塌。哈利路亚！一起来拍手。路上虽有荆棘，却看见应许之地。我们呼喊你的爱，迎接最
海中的胜利，抗拒它包围我心，像耶利哥的城墙。我要呼喊你的爱，就看见恐惧倒塌，用我一生来歌唱。巨人都要倒下，大山要落影，过去一切锁链都被你撕裂，越过恐惧谎言，我歌唱真理，在你没有不可能的事情。最有时黑暗隐藏，愤怒偷走你荣光，征战中仍有盼望，全都因为你的爱，是我一生的诗歌。巨人都要倒下，大山要落影，过去一切锁链都被你撕裂，越过恐惧谎言，我歌唱真理，在你没有不可能的。巨人都要倒下，大山要落影，过去一切锁链都被你撕裂，越过恐惧谎言，我歌唱真理，在你没有不可能的事情。没有更高更强的名，能伟大过你，耶稣，胜过一切，翻开锁链，永远掌权，主耶稣。没有更高更强的名，能伟大过你，耶稣，胜过一切，翻开锁链，永远掌权，主耶稣。没有更高更强的名，能伟大过你，耶稣，胜过一切，断开锁链，永远掌权，主耶稣。没有更高更强的名，能伟大过你，耶稣，胜过一切，断开锁链，永远掌权，主耶稣。巨人都要倒下，大山要落影，过去一切锁链都被你撕裂，越过恐惧谎言，我歌唱真理，在你没有不可能的。巨人都要倒下，大山要落影，过去一切锁链都被你撕裂，越过恐惧谎言，我歌唱真理，在你没有不可能的事情。为我们的生命来掌权，哈利路亚！谢谢耶稣，谢谢耶稣，你拣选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们能够成为你的儿女。你是全能的神，你是信实的神。今天早晨我们要来献上我们的敬拜赞美，归荣耀给你，你配得所有的一切。邀请大家，我们可以张开我们的双手来敬拜他，让耶稣十架的大能来充满我们每一个人。主帖述说，天父的荣耀，穹苍传扬，奇妙的作为，张开双手，万物
承认你是我们的神。诸天述说天父的荣耀，穹苍传扬奇妙的作为，张开双手，万物的宝珠，万口承认你是我们的神。
拜何等的美，充满了能力。因为我们的神是有能力的神，我们的神是慈爱的神，我们的神又是怜悯的神。弟兄姐妹，当我们在敬拜的时候，圣灵就运行在我们当中。感谢主，因为神要把这15天的福气加在我们的身上。今天我们也很高兴，有弟兄姐妹他们愿意来接受耶稣，承认耶稣成为他们一生永恒的救主。今天呢，有弟兄姐妹要在这里领受洗礼，我们先用掌声来欢迎这些弟兄姐妹们。在上我们有出去街头布道，我们接触了1100个人有200多个人他决志要来信耶稣，这些都是我们所带出去所结的果子，非常非常的美好。弟兄姐妹，如今这些人他们可能还没有回到教会，然而我们要来为他们的心祷告，阿们吗？让他们的心柔软，并且持续有人跟他提到耶稣，提到耶稣爱他，天父爱他，阿们吗？这个时候牧师要邀请我们2个人，我们要来 RPG， 举起我们的右手来为这一些我们所传扬的这些接触的路人，让他们的心能够得着救恩，为他们来 RPG 的祷告。好，我们现在来一对一个找一个，我们来 RPG 的祷告。哈利路亚！我们会的来带不会的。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圣灵，谢谢你。我们在这里的祷告是蒙神你的恩典，主啊，因为你垂听我们的祷告，主，我们是大有能力，因为我们所敬畏的神是大有能力的神。主，谢谢你，我们称赞你的名。主啊，我们要为我们在上个礼拜我们街头布道的每一个路人，虽然我们不认识他们，然而主你却认识他们。主，因此当我们把福音传给他们的时候，主啊，你的灵持续的运行，并且主啊，你要打开他前面的道路，让他的家蒙福，让他认识耶稣基督。有一天主他必回到教会来敬拜你，成为你的儿女。祝福我们所有每一个弟兄姐妹，他们来到圣殿敬拜你的时候，主你就将15天的福气加在他们的身上。主啊，因为你是恩典，你是丰盛，是荣耀的。谢谢主，我们在国外透过直播的弟兄姐妹，祝你要祝福在他们里，主啊，让他们的敬拜，我们都是合一在你面前敬拜，祝福他们每一个，祝福他们的家庭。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谢谢主，谢谢主。你神坐在宝座上，圣殿充满荣耀，万民敬拜全能的神，我们尊崇你，圣洁荣耀尊贵能力都归于你。神说话，命令就立。
神的荣耀，那荣耀也在你的身上，也在你的家人当中。你遵从你的神吗？哈利路亚。圣洁荣耀尊贵能力都归于你，更有信心的宣告神，那是最尊荣的。宝座上圣殿充满，主啊，荣耀都归给你。主是的，我们敬拜你，赞美你的名。我们尊崇你，圣洁荣耀尊贵能力都归于你，圣洁、荣耀、尊贵、能力都归于你。我们来念一次，来，圣洁、荣耀，来，请。圣洁、荣耀、尊贵能力都归于你。弟兄姐妹，你知道吗？当我们把这宣告尊荣归给神的时候，这些的尊荣也归在你的身上。阿们吗？阿们吗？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我们再唱一次的时候，让我们完完全全把这宣告尊荣归给神来。哈利路亚，来。圣洁荣耀尊贵能力都归于你，圣洁荣耀，圣洁荣耀尊贵能力都归于你。你要唱到神的圣洁荣耀在你的身上。尊贵能力都归于你。神的能力有没有在你的里头？哈利路亚，荣耀归于他。阿们。我们为我们的上帝，我们给他掌声，加尖叫。神，你是柔美的，神是柔美的，感谢主。跟旁边的人很有客气，尊荣他的，跟他说什么？来跟他说，请坐。这个时候，我们要来攻读圣经。好，经文记载在新约的路加福音第24章第44节到第49节。我们起身来攻读。耶稣对他们说：“这就是我从前与你们同在之时所告诉你们的话说。摩西的律法、先知的书和诗篇上所记的，凡指着我的话，都必须应验。”于是耶稣开他们的心窍，使他们能明白圣经。又对他们说：“照经上所写的，基督必受害，第3日从死里复活，并且人要奉他的名传悔改赦罪的道，从耶路撒冷起，直传到万邦。你们就是这些事的见证。我要将我父所应许的降在你们身上，你们要在城里等候，直到你们领受从上头来的能力。”圣经的话读到这里，愿上帝的话常存在我们心中，成为我们的帮助跟力量。接着我们是圣礼点，我们请牧师来主持，请。亲爱的弟兄姐妹，大家平安。现在我们要来举行圣礼点。同工帮忙一下。我们要举行圣礼点，这是神为我们预备的时刻，因为我们今天要透过洗礼透过小儿洗礼转籍的接纳，让我们新的弟兄姐妹能够跟我们一起享受在神为大家预备、为我们预备的永光教会神的花园里面。阿们。所以这是一个美好的时刻，求神的圣灵今天与我们同在，
让我们每一个人参与在这其中的，都蒙上帝的祝福。阿们。好，那首先我们要先来举行圣礼典洗礼。今天有洗礼的有5位，然后转洗的1位，还有1位小儿洗礼。我们要请这几位来到台前。成人洗礼的有许琼云、徐玉慧、张浩、张俊佳、林陈秀琴。转籍的是陈南星，小儿洗礼的是吴浩伟。请他们来到台前。张浩。这是一个神圣的时刻，是一个神同在，以及弟兄姐妹我们一同见证一个美好的时刻。我们求神的灵在我们当中来彰显他的荣光，让我们今天站在前面的这几位弟兄姐妹，他们的心是敞开的，他们是被圣灵所充满的，并且让他们今天明白归主耶稣基督以后的生命是更有能力、更有信心、更光明、更圣洁的。阿们。我们得帮助是在乎依靠造天地之耶和华的名。亲爱的兄弟姐妹，这圣礼典就是洗礼和圣餐，是我们主耶稣基督设立的。他在升天以前说，天上地下所有的权柄都赐给我了，所以你们要去，使万民做我的门徒，奉父子圣灵的名给他们施洗，凡我所吩咐你们的，都教训他们遵守。我就常与你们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在五旬节，彼得传福音时，对渴慕救恩的众人说：你们个人要悔改，奉耶稣基督的名受洗，叫你们的罪得赦，就必领受所赐的圣灵。因为这应许是给你们和你们的儿女，并一切在远方的人，就是主我们上帝所招来的。所以今天牧师也要对你们说，你们必须要深信，你们若真实的悔改，告白你们的信仰，奉耶稣基督的名来受洗，这个圣礼典就要成为你们罪得赦的记号，以印证，又要表明是从圣灵得重生，而与基督连结在一起。所以今天你们有成人洗礼的，有幼儿洗礼的，有转期要接纳的，就是从其他教会来到我们永光教会，愿意委身在永光大家庭，我们一起成长，一起服侍，一起传福音。所以今天借着这个圣礼典，你们都要成为上帝国的子民和永光教会的家人。所以这时候我们要请洗礼的转籍的请你们跪在台前，跪下来，请我们跪下来，往前面跪，对，好。这是一个神圣的时刻，现在你们要在上帝和众人的面前大声的来回答牧师所问的问题，来告白你们的信仰。你们相信上帝是你们的天父，耶稣基督是你们的救主，圣灵是你们的保惠师吗？大声一点哦！你们是否诚心认罪悔改，并信靠耶稣基督救赎的功劳吗？是的。你们当依靠上帝的恩典，尽力服侍他，一生行他的道，尽信徒的本分。你们愿意如此行吗？愿意。阿们。这时候请对转籍的可以站起来到旁边。对，这时候牧师要为他们来施洗。
3号，牧师奉圣父、圣子、圣灵的名为你施洗，让你归于他。阿们。阿门。许琼云，我用水为你施洗，是奉圣父、圣子、圣灵的名。阿门。张俊佳，我用水为你施洗，是奉圣父、圣子、圣灵的名。阿门。阿门。OK， 好，到旁边，先到旁边。林陈秀琴，我用水为你施洗，是奉圣父、圣子、圣灵的名。阿门。徐玉慧，我用水为你施洗，是奉圣父、圣子、圣灵的名。阿门。阿门。琼云，带着你的孩子过来。好。好，我们还有琼云的小孩吴浩伟，吴浩伟哈，他也要来受洗小儿的洗礼哦哈。吴浩伟，我奉圣父、圣子、圣灵的名为你施洗。阿门！大家说。阿门。哇，他好高兴。那请我们回来，照原来的位置来站。请站。愿赐平安的上帝亲自使你们全然成圣，又愿你们的灵魂和身子得蒙保守，在我主耶稣基督降临的时候，完全无可指摘。弟兄姐妹，请起立。你们已经告白你们的信仰，愿意委身于基督的身体永光教会。我奉靠教会的头主耶稣基督的名，并奉台湾基督长老教会以及永光小会的权柄，接纳你们成为陪参会员，有份于主的宴席及新约的恩典。至于幼儿洗礼者，遵照耶稣基督的命令，这些幼儿蒙接纳进入教会，成为未陪参会员，有份于新约的恩典。而今日，这幼儿的亲人和会众亲自作证，并分担责任，来培育他的信仰，让他坚持教会的生活，直到接受坚信礼。阿们。我们一起祷告。慈悲怜悯全能的上帝，我们感谢你如此大的恩典，以这圣礼典来接纳你的儿女进入你的教会。愿你祝福他们，恳求圣灵降临在他们身上，坚固他们，以你的恩典赏赐给他们，使他们连结于基督，而得着主的充满，永远在你里面。当他们遭遇试探的时候，求你保守他们，使他们在信仰上打美好的仗。愿你的能力扶持他们的软弱，保守他们安稳在你的爱里，使他们能够一生一世来服侍你。我们也恳求主来保守照顾这幼儿，引导他，将他的身体和灵魂分别为圣，使他的智慧和身量，并上帝和喜爱他的心一起成长。愿你的恩典丰丰富富给他，引导他平安经过孩童的时期，救他脱离少年人的诱惑，
直到成人，能够告白他自己的信仰，并坚持到底。我们如此祷告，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弟兄姐妹，请坐。这时候我们要请我们的牧师跟小会员来握手接纳我们的蓝心的转旗，以及有这5位的洗礼我们来接纳他们。好，大家请你们向后转。我们要来颁发受洗的证书，以及致赠给大家的圣经。真好 ，OK， 真好，这是你的圣经。好，我们欢迎他。这位琼云，这是你的证书跟圣经，欢迎你。俊佳，是的，秀琴，欢迎，玉慧。呀，超厉害的！还有送。我们现在有我们的弟兄姐妹们要来送花，有请我们的小组的同工来送花。大声一点。好，我们要来介绍我们的张浩是在诗词小组，来，组员们站起来呐喊一下，感谢主哈。你的家人是张浩呢？住在哪里？你们知道吗？住在永光教会，在3楼、4楼，他们住5楼，所以他离天堂最近。恭喜张浩！他爸爸有没有在这里？好，我们恭喜张浩在我们当中成为永光家人。我们的琼云呢是丽娜小组，还有刚刚那个小 baby 哈，感谢主。那琼云呢？他们住在美国，所以呢，他受洗完他就要回美国，刚好有这个机会，然后在这边受洗，成为我们永光家人。我们欢迎我们的琼云，还有浩伟。接下来我们要来介绍是我们的俊佳，俊佳呢是我们的家军的姐姐的儿子，好，所以我们的家军还有易超，那这是他的侄子。我们欢迎我们的佳佳成为永光的家人，恭喜他。那我们的俊佳的阿嬷秀琴姐，哈哈，秀琴姐是他们秀琴姐她也心里面有感动，她要
把耶稣当成他的救主，天父当成他的阿爸，他一生依靠他。感谢主，欢迎我们的秀琴姐，83岁而已，哇，很年轻，对不对？看起来足少年的哈。咱真欢迎伊，真做咱永光的家人，咱拢会听伊，会笑伊。大家搁拍拍我姐。这是咱的秀莲小组的聚会哈。感谢主，他呢来教会聚会有一段时间，那他现在他自己愿意承认耶稣成为他的救主，要跟随耶稣。我们欢迎聚会成为永光家人。好，我们的南星转籍哈。南星，对，我们也非常的欢迎我们的南星成为永光的正式家人，恭喜南星哈！好，那再来是我们的小朋友，好，我们也热烈掌声给他欢迎。浩伟，好，那我们一起来照相。好， OK， 我们请我们的长老来到前面，我们一起来照相。长老来，我们长老站到后面。那把我们的证书呢，向前，然后可以拍到我们的证书。哇，礼物很多，好，礼物真多。好，来，我们来看这边。好，再一次热烈的掌声，我们回座。我们回座。好。感谢主，让我们今天透过圣礼典，有许多新的家人参与在我们当中。我们继续为他们祷告，让他们在教会的生活，不管是主日礼拜或者是细胞小组，各样的活动都能够渐入佳境，也更多的认识他。这是我们的家人，我们要爱他，并且求主大大的恩典在他们的身上，让他们经历这一份信仰的时候，更能够看见主是引导他们在每一个阶段都有更棒、更大的祝福在这其中。接下来我们要守圣餐，我们请最漂亮、美丽的潘牧师来带我们来守圣餐。弟兄姐妹，大家平安。在耶稣基督里，凡受洗成为陪餐会员的，我们都欢迎你一起来领受耶稣基督他所设立的圣餐。主耶稣他说：“我是世界的光。”他说：“我是生命的粮。凡来到我这里的，你必定不饿；就近我的，你必定不渴。”并且上帝将我们赐给了耶稣。耶稣他说：“我们到他这里来，他总不丢弃我们。”阿们吗？阿们。那我们现在要奉耶稣的名主耶稣为我们所设立的圣餐，就是照当时在保罗他所传讲的，在主耶稣被卖的那一夜，主耶稣他跟他的门徒，然后耶稣他拿起饼拨开，祝谢祷告，他说：“身体，这是我的身体，为你们舍的，你们当如此来纪念我。”为我们舍的，就表示耶稣为我们钉十字架，耶稣的鞭伤为我们破碎。之后，耶稣他拿起杯，他说：“这是我与你们所立的新约，是他的血，用他的血与我们所立的新约。每逢我们喝的时候，当如此来纪念他。”因此，耶稣他为我们钉在十字架上，流出宝血，
就是赎我们世人的罪。我们在他的里面，我们可以坦然无惧的来到他的施恩宝座前。我们今天也邀请今天受洗的，你就可以领受耶稣，跟我们一样来领受这圣餐。我们一同来祷告。亲爱的主耶稣，谢谢你，这摆列在我们面前的饼和杯，主是表达耶稣基督，你为我们世人的罪钉在那十字架上，流出宝血，洗净我们每一个人心中所有那一些的污秽，不管是知道的罪不知道的罪。主啊，透过你所流出的宝血，如今我们也承认耶稣基督成为我们的救主，并且在我们生命的道路上面引领我们，我们愿意一生跟随主。因此主，在今天的圣餐里，你将它分别为圣。主啊，是的，当我们领受的时候，我们再一次的来纪念耶稣，你如何在我们的生命里边来引导我们，成就一切神你所为我们祝福的。感谢主，我们在你的面前感恩祷告，奉耶稣的名，阿们。我们现在要来领受圣餐，我们请我们的长老。我们拿到的时候，先手中先拿着，然后你拿到的时候就先祷告。等一下牧师会一步一步的来带领你，所以你先不领受，我们等一下再来领受。先祷告。你祷告的时候可以这样说：主耶稣，谢谢你赦免我的罪，让我成为一个有永恒盼望的人。透过这圣餐，我把我自己交在你的手中。透过这圣餐，你医治我的内心，医治我的疾病，使我成为神你所喜悦的人，也让我在这个家庭，在这个社会上，能够用耶稣的话来感动别人，引导别人。谢谢耶稣，哈利路亚。倘若你还没有受洗的，你就先不拿。当你受洗的时候，你就有机会可以跟我们来一同领受耶稣给我们的圣餐。牧师问一下，有没有谁你已经受洗了，可是你还没有拿到这圣餐的，请举手一下。还没有拿到圣餐的，交谊厅都有吗？在这个圣餐上面，最上面的是一个饼，薄薄的一片小饼，这个是代表的耶稣他为我们舍生命，他的身体被击打、被鞭伤，所以这代表他的身体。那这个时候牧师要请我们，你都有拿到的，请拿起来我看一下。感谢主。那我们现在把这个最上面的薄膜，把它慢慢的打开。你会打开，然后呢，把里面的饼拿出来，然后举高你的手，
主耶稣说：“这是我的身体，为你们舍的，你们当以此来纪念我。”请我们来领受。再来是蓝色的膜，我们慢慢打开，免得溢出来。慢慢的，好。主耶稣说：“这是我与你们所立的新约，是用耶稣的血与我们所立的，因此我们都是新约的子民。”我们一起来领受。主告诉我们说，我们每次吃这个饼，喝这个杯，这表达的是主耶稣他的死。所以我们每次吃跟喝的时候，吃这饼喝这杯的时候，都要纪念耶稣，直到他再来。阿们吗？我们一同来祷告。亲爱的天父，谢谢你道成肉身。主啊，你将儿子赐给我们，并且为我们世人，我们原是不配的，因为在我们的心里面，在我们的行为上，我们从过去一直到现在，我们好像都在罪恶的捆绑里边。有时候我们伤害别人，甚至我们伤害自己，我们没有过属耶稣基督的生活，并且主在圣经的话语里边，我们常常没有办法遵行。主啊，我们要感谢你，既如这样子，然而耶稣，你仍然为我们舍了你自己，你要救我们到那永恒。感谢主，让我们活在这地上，因着教会，因着小组，因着弟兄姐妹彼此的扶持，让我们看见耶稣基督，你如同真实的在这个当中差圣灵与我们同在，并且是每一天与我们同在。你要祝福在我们永光所有每一个家人。主啊，即便他是在外教会，主啊，你依然祝福他。感谢主，我们把今天所领受的圣餐，要化为耶稣基督你在我们里面的力量、平安、喜乐。你也必祝福我们的家庭，特别在今天受洗这一些的新家人，他们就好像属灵的婴儿一样。然而耶稣，你格外的看顾照顾他们。主啊，你使我们永光教会成为一个合一的家庭。我们对于新人新来的朋友，我们更加的扶持引导他们走在耶稣的道路上。谢谢主，祝福我们所有每一个人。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阿们。上帝祝福我们。这时候我们举起我们的右手，我们一起来宣告：来，永光教会是全属上帝，活出基督，披戴圣灵，充满荣耀与大能的教会。我们定义成全圣徒，活出命定，力行普世宣教的意向，使神的荣耀充满全地。阿们，阿们。感谢主，让我们今天一起来在这里把荣耀颂赞归给我们的主。感谢主，上个礼拜是端午的连假，那我们有吃粽子的举手一下来。OK， 好，放下来。没吃粽子的，我好奇，没吃这个粽子什么端午节没吃粽子的举手一下来。哦，几个人哈，还是没吃粽子呢哈。OK， 好，在台湾的习俗，端午节都要绑粽子，对不对？特别在南部，我妈妈端午节一定是绑粽子哈，那我们都觉得很期待，因为她的绑的粽子非常的好吃。你知道我妈妈绑粽子为什么非常好吃？你知道吗？有很重要的秘诀，就是她粽子要绑得很扎实哈，
那水煮的是南部种嘛。但更重要的一点，我要告诉各位，秘密的告诉各位，他每次绑粽子的时候，都在唱歌赞美神，超厉害哈！很辛苦哦，4、5点就起来预备那些料理的东西，对不对？在那里绑粽子，他就是在唱歌赞美神，所以那个粽子会不会很甜？很 Q， 对不对？很有祝福，对不对？太棒了！这小时候我就是看着妈妈这样，她把她的生活的每一个细节都用基督的信仰、耶稣的爱注入在其中，成为家人的祝福，太棒了哈！所以端午节的时候总是想到妈妈哈，跟你们分享一下。那更棒的是，上个礼拜我们有去街头布道，对不对？不是上礼拜有说那是属灵的征战，那是属灵的城市战，我们有没有得胜？阿们！我们来看几张的相片哦，来看看哦，来很多相片哦，所以牧师只能拿几张。等一下呢，消息报告的时候更多可以看哈。这是我们街头布道的情况哦，我们大大小小的都出去哦，每一个人那一天很热，太阳很热，很热哈，但是我们还是走出去。真的是太棒了哈！感谢主。你看，我们一小组小组的这样去街头，把最好的消息、福音传给别人，那是很棒的。你跟他遇见的认识吗？几乎是不认识，对不对？那为什么我们勇敢这样？是因为我们知道这福音的好处，每一个人都可以得的，所以我们乐意分享给别人哈。那我们感谢主，让我们再次的旗开得胜，阿们。我们一起来宣告，来，我们又旗开得胜了，来，我们又旗开得胜了，阿们。牧师就感谢主哦，在我们2025年上半年度啊，我们教会所启动的这些传福音的行动，真的是很棒的哈。我们在1月26日，就是春节的前夕，我们做了第3次的街头布道，那一次我们报名的有134名，接触574人，决志126人。哇，荣耀归给我们的主，太棒了哈！我们不止这样哦，我们从3月到5月，我们也推动了幸福小组，对不对？街头布道是出去，对不对？幸福小组是怎么样？拉进来，哇，太棒了哈！我们这期间呢，就是第18届的幸福小组，我们有1507人次参加，有新朋友133人次，所以就看见进来比较不容易，对不对？但是我们还是要努力，这是神给我们的，我们还是要继续努力哦。所以不但这样，我们在今年母亲节有没有？有参加母亲节我们的宴会的，那是耶稣为我们预备的喜宴的宴会的有528个人参加，我们席开52桌，然后呢有新朋友180位，看来啊，照台湾的习俗啊，东方人的习俗啊，有吃的比较好邀请人对不对？哇，那以后我们要多吃，有吃的比较好邀请人，这也是很棒啊，就是一个我们习以为常的透过吃饭培养感情有感情就有好讲话，对吧？这是太棒的一件事情。当然，我们上个礼拜我们的结果是我们有172位布道的勇士，接触了1108位，决志有205位，感谢主啊！好，所以我们要持续的为这些人来祷告。我们所接触的这些决志的，他们有到教会了吗？还没有，对不对？但是既然神在那一天让他们遇到我们传福音的勇士，就是神为他们很棒的一个命定哦。那你就相信他，如果要信主，需要10次人家为他传福音，可能你上个礼拜是第几次？可能第10次、第9次、第8次，但不管怎么样，至少是快接近了，对不对？对，这就是我们一起努力的，这是我们相信神喜悦的。所以我们整个街头布道到目前呢，我们有716人次的参加哦，然后接触的有3575人，决志的有753人。
哇，这个数字的累积太棒了！哇，我们教会 RPG 的累积、导读的累积、小组的累积信务小组的累积这个街头布道的累积，这一些的数字，每一个数字都关乎一条灵魂以上。那重不重要？真的是很重要哈！感谢主，神使用我们永光教会，特别在传统的教会当中，我们能够脱颖而出，知道神的心意在哪里，我们一起继续来努力，这是一件很棒的事情。所以要持续为接触者、决志者祷告。阿们！你跟隔壁说，持续为你接触的、决志的祷告来。对，这是必要的哦，这是必要的，因为我们把福音传给他，他有没有拦阻？有很多拦阻哦，让他没有办法相信或者怀疑，或者他想来就是有很多事情缠绕着他。那我们求神解开这一些的让他得释放，让他心里所渴慕的能够真的踏入到教会来接触耶稣基督。这是他生命当中非常重要的，所以感谢主，让我们回应神的呼召，顺服圣灵的引导，然后我们按着耶稣所命令我们的，他来世上的目的，就是路加福音的目的，对不对？路加福音最主要的要节就是这一句话，就是我们一起读来：人子来，为要寻找拯救失丧的人。阿们。上个礼拜牧师有特别说失丧是什么意思，对不对？哇！所以愿神帮助我们，让我们的眼睛是雪亮的，是有属灵的眼光的。在走到街上的时候，跟朋友这样有很多的接触的时候，总是想到他的灵魂得救的美，那是他生命里面最关键的。他的灵魂如果得救的话，他的眼光就会在高处，他不是在低处的。他的能力就会逾越他肉体所可以有的，他可以提高到更高的层次，这是神为我们所预备的。所以求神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知道。所以现在我们勇敢说，永光教会是大军。是什么大军呢？我们有空军也有陆军哦，对不对？我们的空军是什么？ RPG 的祷告大队，你有参加 RPG 的举手一下来。哇，你们都是空军，太棒了哈 ！OK， 感谢主哦。我们现在累积RPG 的祷告已经6万人次以上了哈。你们都是空军，跟隔壁说，我就是空军。我常常在怎么样启动飞弹的，对不对？哇，不但是这样，我们也有强悍的陆军，对不对？我们的陆军就是什么？街头布道大军哦。你有参加4次，有至少参加1次。 街头布道大军的，你就可以跟隔壁说：“我是正港的陆军哦，来，陆军，我是陆，所以你是空军又是陆军的，举手一下来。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有一些人不好意思举手，再举手一次好不好？牧师要确定你是空军也是陆军的，举手一下。我是说属灵的哦，不是，对。 感谢主，哈利路亚，放下。对，这是神量给我们的，是永光教会最棒的产业，而这一些都在累积你属灵的产业哦。你这属灵的产业是可以传承的，不只给你的后代、你的子子孙孙，你也可以给你的朋友，他们可以成为你属灵的儿女。 在教会，我们就是要建构这样的，让我们永光教会可以世世代代被神所祝福。所以永光拥有强劲的空军跟陆军，阿们吗？我们一起宣告来：永光拥有强劲的空军和陆军。是的，这是永光教会神量给我们最棒的一个祝福哦。那参与在这其中，我们都享受在跟撒种的辛苦，但是也要收割的喜乐。 必然能够得着的哈。OK， 好，今天牧师用这段经文一起来思考这个题目，叫做“历史中的耶稣”。历史中的耶稣，其实我们已经把路加福音读完了，对不对？
但是牧师在今天，特别是圣礼典的时候，透过路加福音24章最后一章，我们一起来思考。特别也欢迎受洗的转籍的新家人们，你们能够更确认，你们今天所宣誓的是在这位人类的救主耶稣基督在面前来成为他的儿女，这是非常棒的一件事情哈。所以牧师要有2点跟我们很快的来分享。第一个就是耶稣应验了旧约的启示哦，在整个旧约里面，到现在从旧约到现在经历了好几千年，对不对？然后在耶稣基督2000年前来到世上以后，这整个教会的历史里面，这2000年当中，有许许多多的科学家、历史学家、考古学家一直在怀疑说，到底耶稣是虚拟人物，还是真实的历史人物？哇，这个有很多人没有去考究，就认为说这个可能是假的，因为圣经写那些都不是人做的。当然不是人做的，因为他是神。但是他们没有办法去体会了解，他们在有限的人的知识里面认为说这是不可能发生的，因为他们觉得超自然是不在自然界的。然而超自然的事情不在自然界吗？如果你认为超自然的事情不在自然界，那是你的错，因为这自然界是从超自然所创造出来的，这是很特别的一件事情。这是很特别的一件事情，所以愿神让我们能够明白。有的人也会怀疑：耶稣真的有死，真的死里复活吗？历史有真的这样印证吗？亲爱的弟兄姐妹，如果耶稣死没有复活的话，那这2000年来，这些很多在敌对基督教信仰的，他们一定想尽办法去把耶稣的骨骸找出来，对不对？耶稣是2000年前的人物而已哦，5、6千年前埃及人物都可以找出来，为什么耶稣找不到？因为他真的复活了，而且他是全人的、肉体的都复活。他复活的时候有荣耀的身体，这是我们所相信，也是我们信仰所应该重要的把握的。所以耶稣有没有真的死而复活？我要告诉各位，有，因为今天这段经文就清清楚楚的告诉我们，让我们明白，这段经文就是耶稣复活以后往耶路撒冷，他向门徒显现的很特别的。所以圣经在我们读的这段经文的上面，他是这样写的：说耶稣是突然的亲自站在他们中间，亲自耶稣不是打电话去耶稣不是赖给他们不是耶稣是亲自站在他们的当中。他们吓一跳呢？为什么？因为他们怕那些埃及的犹太的首领抓耶稣以后也想抓这些门徒所以他们在等候耶稣基督所应许他们的时候，他们是在耶路撒冷的一处，他们把大门怎么样紧锁起来了，不怕人家知道他们在那里聚会。然而门也没有人打开，门栓也没有声音，但是耶稣却亲自站在他们中间，并且说：“愿你们平安。”圣经就记载这些门徒吓一跳，这是幽魂吗？对不对？耶稣知道他们心里在想什么，所以耶稣告诉他们说：“你们看我的手，我的脚，就知道实在是我了。摸看，摸我看看吧。如果魂是无骨无肉的，你们看我是有的。”很特别为什么路加要清清楚楚的这样写的清清楚楚？因为这是他们的门徒的见证，亲眼看见耶稣复活的这些人，他们记录下来的一个见证。如此，耶稣还做一件很特别的事情。耶稣在他们当中说：“你们当中有吃的没有？”他们在做什么？烤鱼，很香的烤鱼。他们就递给耶稣，耶稣就怎么样，在他们面前吃了。这个是见证什么？耶稣在他们当中的不是鬼魂，
不是魂，不是灵，是真实的人。所以这印证我们，如果现在你还可以吃，还可以喝，你就是活人，对不对？好，你跟隔壁说，我喝咖啡，我吃牛排，我是活人。来，对不对？如果你这个都不吃的话，没关系，你吃别的，只要你可以吃，你可以喝，你就是活人，对不对？死人还可以吃吗？但是我们民间宗教都为死人拜很多东西呢，到底谁吃了，自己想吧。好，那耶稣在那时候就跟他们说，这就是我从前与你们同在的时候所告诉你们的话语，摩西的律法、先知的话和诗篇上所记载的，凡指着我的话，都必须应验呢。耶稣说的摩西的律法、先知的书、诗篇，这个是在讲什么？知道吗？这其实就是旧约的全本书，旧约的全本书哈。摩西五经对不对？有先知书啊，以赛亚书啊，还有什么撒迦利亚书啊，还有什么很多对不对？都是先知书嘛，我们都知道。还有诗篇，这是一个统称，包括箴言啦、雅各啦，这个都是雅歌，这个都是诗篇的总称哈。那耶稣说这一句话，是在告诉这些犹太人，他的门徒哦，说旧约你们所读的里面所指引你们去认识弥赛亚的，其实就是我，因为这些都应验在我身上了。所以弥赛亚其实是希伯来文旧约的一个翻译的称法，弥赛亚。那基督呢？基督是新约哦 ，Christos 是受膏者，同样都是这个意思哦，都是这个意思。然后后来我们也看，在美国的旧约神学的巴顿，他有这样来好好的来研究旧约有关于在记载或者是指向弥赛亚的这些的预言。他说啊，在整个旧约里面有多达574节的经文是指向或者描述或者提及即将来到的弥赛亚。所以耶稣所说的旧约的所有，就是涵盖了这574节的这个经文，都是指向他，并且在一一的成就在他的身上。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求神帮助我们。耶稣后来圣经告诉我们，耶稣就开他们的心窍，使他们能够明白圣经。过去他们不是有读圣经吗？但是为什么在这个时候还需要开启他们的心窍？因为过去他们有犹太的传统，他们所巴望那一位弥赛亚是大有能力的，是君王，是政治性的，是能够统治犹太国，甚至整个周遭的都被他们臣服下来的。但是耶稣却不是这样，因为他们误解了旧约所启示的弥赛亚，所以这个时候耶稣必须要开启他们的心窍，因为耶稣要把这个福音的使命交托给这些的门徒哦。所以开这个意思，希伯来文啊，希伯来文怎么读？你知道吗 ？dianoigo，哇，这个就是全部开启或者解开的意思啊。今天有一个礼物要给你，如果你不打开的话，你不知道，对不对？你不晓得里面是什么，你必须要打开。那个打开就是这个很重要的意思哈。那这些的门徒，因为耶稣基督复活的耶稣基督要把这复活的能力复辟给他们，让他们将来能够把福音传出去。所以在这个特别的时刻，耶稣要他们摆脱一切传统的束缚，让他们能够从模模糊糊到清清楚楚、明明白白。好，所以你是模糊的基督徒吗？还是你是蒙糊的基督徒？你是模糊的基督徒吗？还是你是蒙糊的基督徒？
要搞清楚哈、哦，所以你要祝福别人，要说清楚，我是猛虎的基督徒，愿你是猛虎的基督徒，我是模糊的基督徒，那就糟了，那就必须要耶稣再次打开你的心窍，让你明白他的话语。所以感谢主，让我们能够来了解神的心意在主的心意在哪里啊？耶稣就是旧约预言的救主，这是我们要确信的。阿们。OK， 好，第二个牧师再很快的跟大家来分享，福音可以彰显基督的大能哦。所以耶稣就说，照圣经所写的，基督必须受害，第3日从死里复活。耶稣把整个旧约有关于他所预言的那574节的经文啊，他做一个总结。他说，基督必受害，弥赛亚必须受害死，但是第3日要从死里复活。亲爱的弟兄姐妹，这就是我们所信的，并且他说，人要奉他的名传悔改赦罪的道，从耶路撒冷起，直传到万邦。他说，你们就是这些事的见证。阿们。我们是基督复活的见证吗？不只是知识上的认知哦，在你生活里面，你要活出基督复活的大能，你才能够见证说，你所信的这一位耶稣基督已经从死里复活了。若不然的话，在你的意识里面，在你的行为里面，你还是把耶稣再次钉十字架，再次把他埋葬起来哦。但是你埋葬得了他吗？不，人家早就领受了这救恩，成为见证了，你还在那里知识上的认知，那不是很可惜吗？所以求神帮助我们，基督的受死、埋葬、复活，这是历史事件。这是历史事件，真的有其人，并且他所行的一切奇妙的神迹奇事，以至于他死到复活，都在印证他就是历史的主宰。他逾越了死亡，他掌握了永恒的生命，这是你我所相信的。所以我们说，历史的足迹就是这样，凡走过的就必留下痕迹。阿们。对。在历史当中有迹可循，我们所信的耶稣基督，所以这就是基督徒我们的使命，也是我们的工作，也是历代教会我们的大使命。我们继续要传扬出去，对不对？我们继续要幸福小组，我们继续要街头布道，我们继续要请人吃饭。阿们。就是要把福音给他们，把最好的给他们。阿们。你跟隔壁说，为了你的朋友，你请他吃牛排，只要他有机会信主都可以，对不对？这是理所当然的。你跟隔壁说要请朋友吃牛排来，啊，太贵了，太贵了。要请未信的朋友啊，要请 Best 喝咖啡，好不好？跟隔壁说来，要请 Best 喝咖啡。对，如果一杯咖啡可以救他的灵魂，你要不要付出代价？愿意，对不对？100多块吧，对不对？为了救他的灵魂哦，所以我们是基督复活的见证人。阿们。我们一起来宣告，来，我们是基督复活的见证人。对，所以耶稣继续对门徒说我要将父所应许的降在你们身上，你们要在城里等候，直到你们领受从上头来的能力。耶稣所对门徒说的是能力是什么呢？从哪里来的？从圣灵来的。因为我们从路加福音24章这里看完以后，接续在使徒行传里面，我们就可以一路看见圣经告诉我们，但圣灵降临在你们身上，你们就必得着能力，要在耶路撒冷、犹太全地到撒玛利亚直到地极，做我的见证。阿们。对，耶稣所应许的有没有成就？有，因为他们都被圣灵所充满，按着圣灵所赐的口才，说起别国的话来了。这是初代教会第一次的方言。到如今，我们继续在领受天国的语言，对不对？并且圣经就这样记载，
初代教会被神大大的兴起祝福，他们天天同心合意，恒切的在店里且在家中擘饼，存着欢喜诚实的心用饭，赞美神，得众人的喜爱，特别主将得救的人天天加给他们。阿们。这就是我们所期待的，神的恩典临到我们，也把能力护庇我们，在传福音的道上，我们总是勇往直前的。阿们。我们要继续往前走，让人家看不到我们的车尾灯，对不对？对，因为我们是不断往前要传福音的教会，所以教会要走出围墙。那你呢？你还是在舒适圈吗？还是你可以勇敢的跟主说：主啊，加添我力量。虽然我怎么样，我害怕，但是我不退缩。教会只要有街头布道，有幸福小组，不能没有我，因为我为主愿意摆上一切。阿们。这是你我在这时代神给我们的使命，在永光教会，我们肩负这宣教的使命，我们一起往前走。所以传说福音、见证救恩，是我们天天可以做的事情。我们天天可以做。牧师最大的一个期待是什么？你知道吗？就是说你在平常的时候，我们现在有街头布道是集体的，对不对？但是在你平常的生活，如果你有对你的朋友有感动，你的福音卡就要为他预备，十字架为他预备，面纸为他预备，因为他会哭嘛，对不对？然后你会跟着他一起哭，所以要两包也可以。然后圣灵感动的时候，你就可以直接对你的朋友，或者跟你一起喝咖啡的，你就可以把福音传给他。如果你有这样行动，你就回报给你的小组长，好不好？我们也要统计除了我们集体的街头布道，我们个人的在生活上的传福音，我们也可以统计，这是很棒的，这是会记录在生命册里面的。你要不要做？阿们。我们可以一起来我们可以一起做所以感谢主，神给我们永光教会。我们的前辈为了设立这教会，取名为永光，因为他们确认这间教会就是在永和的地方，是在志光街上，所以就把永和志光街永和志光前后就永光对，就是永光。但是我们更感谢主让我们在承袭到现在，我们知道永光不只叫做永和的志光更重要的是什么？我们的耶稣是永活的主，是世界的光。哇，那很特别那我们既然有永恒的主，又有世界的光，我们领受了永恒的生命，我们也领受了从他给我们的光，让我们可以照亮别人。光来不是放斗底下的，是要放在灯台上，要照亮全家的人。阿们。这是你我可以做的一件事情。愿神帮助我们。我们看历世历代的基督徒，在我们教会也是一样，这些信徒他们从相信依靠借着耶稣基督，他们的生命不断的翻转，有没有？他们的价值观不是属世的，是属天的，用神给他们的价值观来看待自己，也知道在神的眼光你是多么宝贝的，因为你的生命不是被别人定义的。许许多多有基督徒的见证都告诉我们，这就是我们的信仰的内涵，就是我们可以经历的。所以他们可以从阴霾走出了光明，从绝望走向盼望，从贫乏缺乏能够成为富足的，并且他们从短暂可以进入到永恒里面。这有许许多多的见证人，如同云彩围绕着我们。那我们今天享有这一些，我们说感谢主，我们也要成为这世代以及我们下一世代的见证人。阿们。愿神给我们有这样的看见，所以我们就如此可以领受的话，我们就可以像保罗说的：我不以福音为耻，这福音本是神的大能，要救一切相信的。阿们。对，这就是我们所领受的，我们所传的福音。感谢主耶稣是历史的主宰，更是人类的救主。我们一起来说，来，耶稣是历史的主宰，
更是人类的救主。感谢主，让我们今天在圣礼点看见弟兄姐妹能够这样皈依耶稣基督的名下，成为永光的家人。我们愿神继续引导他们的道路。我们一起来读今天的金句来。我不以福音为耻，这福音本是神的大能，要救一切相信的，先是犹太人，后是希腊人。罗马书1章16节。再一次来，我不以福音为耻，这福音本是神的大能，要救一切相信的，先是犹太人，后是希腊人。罗马书1章16节。如果我们要宣读呢，好不好？我们大家一起来宣读，好不好？要从我宣告开始，好，来试看看，来预备来。我宣告，我不以福音为耻。我宣告，福音就是神的大能。我宣告，要救我，也救一切的人。阿们。对对，好，我们可以把神的话化为现在的宣告，就是你可以领受、可以得着的。OK， 我们感谢主，我们大家起立，我们来唱这首诗歌，来回应神的话语。在天父
父神，我们谢谢你，今天你透过洗礼，让你的百姓能够归向你，让他们进入永光教会，就是你神的国度里面，成为你的子民。如今他们身体所拥有的，不再是属世的，不再是被恶者、被魔鬼所辖制的，不再被那一些消极的、那一些破坏性的言语所缠绕着。他们如今是在你的话语里面得到建造，并且他们的生命可以越来越丰盛，因为他们越信靠你，越抓住你，就越靠近你，越靠近你，就是越进入你的国度。进入你的国度，你掌权，你作者为王在那里，你运行掌握一切，让一切都属乎你，让你的百姓能够享受在你的恩典跟祝福当中。所以我谢谢你，奉靠耶稣基督的圣名，他们过去的残累都要被挪开，一切罪恶的咒诅都要被斩断，心里的忧闷都有耶稣基督的安慰，圣灵与他们同行，让他们天天经历你的同在，有真实的平安，有喜乐，就像泉源般的涌流出来。谢谢你，也帮助我们弟兄姐妹在今天更多领受确信我们所信的是谁，以至于我们可以把一切都交托在你的手中。感谢你，我们教会是属乎你的，是你所喜悦的，继续引导我们，继续祝福我们每一个家。如此祷告，是奉靠耶稣基督宝贵的圣名求。阿门。亲爱的弟兄姐妹，请坐。接着我们要来奉献，奉献是回应上帝的爱以及信心的行动。让我们一起用感恩的心、敬虔的态度来奉献。开始奉献。直到主施恩座前，谦卑领受生命活泉，神灵触摸，重新得力，如那主恩诚心所愿，甘心乐意，全心全意，一切所有都属你。人生着，理想着你，分别为神归于你。兄姐，请起立。谦卑领受生命活泉，神灵触摸，重新得力，如那主恩诚心所愿，甘心乐意，全心全意，一切所有都属你。登上迦南，遇上迦南，分别为神归于你。登上迦南，遇上迦南，分别为神归于你。兄姐，请坐。接下来是事工分享，我们请潘牧师来主持。敬拜他，阿门吗？感谢主，让我们今天在主的里面来敬拜他，阿门吗？
这是神给我们极大的恩典。那我们已经受洗，然后成为永光家人，所以呢，在属灵的家，我们的家人就有我们的教会的事工，我们要一起来关心。好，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好，我们都有每一天都有导读圣经，因为神的话语成为我们的力量。好，我们来导读这个经文，来，非常的简单咯，只读3遍就要背起来了。来，大家一起，请。愿上主赐福你，保护你。民数记6章24节，再一次，愿上主赐福你，保护你。民数记6章24节，愿上主。我念到台语是不是？安尼来改台语哦，愿上主来请，愿上主赐福你，保护你。好，华语的，愿耶和华赐福给你，保护你。阿们。你可以用台语的跟旁边的讲，愿上主赐福你，保护你。来，你跟他讲。好，用华语的来。好，感谢主，用英文的来。The Lord bless you and keep you， 阿们。感谢主，我们现在永光教会可以多语来进行哈，也可以手语哦，有没有手语的？好，耶和华神要来赐福给我们哈。好，那我们来看看下一个。好，那我们今天有一个婴儿在我们这边受洗，对不对？他的名字叫什么？当小 baby 在我们受洗，在我们教会受洗的时候，我们都要为他祷告。弟兄姐妹在永光教会受洗，就是我们的家人，所以每一个礼拜，家人都要团圆回到这里来敬拜我们的上帝。所以我们要不要为今天受洗的新家人祷告？阿们！我们再一次热烈欢迎他们。好，来下一个，来，我们来看一下有什么样的。好，我们来看一下上个礼拜天的街头布道。好，来，声音。这是上个礼拜，我们礼拜到礼拜打开到街头，我们就看到他们传福音，然后给我们的福音面子。哇，我们为这些的数字。有这样的人，我们接触到了，他们觉知，我们热烈掌声。弟兄姐妹，我们的掌声，你知道代表的是什么吗？不是给自己赞美而已，不是，是为了这些的灵魂，我们要把这些的灵魂荣耀都要归给神。阿们，哈利路亚。还有3000多人哦，还有3000多人，他们还没有来受洗，没有像今天受洗，我们渴慕这一些人。很快就来到永光教会，然后他愿意来受洗，福气就要进到他家。阿们，很棒哦哈！感谢主。来下一个，我们再来看一下。好哦，这个是上个礼拜我们教会派出去的篮球队哦。哇，我们去哇看一下哦，穿蓝色那个蓝色衣服的是我们的。哇哇哇！得分！哇，永光17分。好，现在跟行道会的第2场。好，这个蓝14号，这个就是我们的哦。你看我们小朋友，哦，认真加油，加油加油！哇哇哇！感谢主啊！你看到我们的后勤部队都专门送点心，这个是我们永光50周年在这个场地庆祝的，有没有还记得吗？新店喜道会，好，永光16分，火把21分，加油！哇，这就是我们去参加所有的啦啦队，我们的篮球赛的。篮球赛的这些选手有没有在这边？你有去参加那个比赛篮球赛的选手的站起来一下。
选手的站起来一下。还有谁？哇！哇！我们得亚军，我们得亚军哦！感谢主。现在开始祷告，明年要拿冠军。明年冠军。你看呢？他们是累代，所以你看我们派出去的都是壮年，不是壮年了，他们都是大学生哎，那你招人牙印哈啊，没关系，我们这些今年的壮年哈，今年开始修身，然后呢减肥，明年呢他要换他们追我们了哈，所以我们都预备好，而且呢我们带到现场，我们现在已经在培养国小、幼稚园、国小的，他们现在也在开始打篮球了哈。所以这个篮球呢，对我们都有很棒的运动啊，也是一个很好的联谊机会，所以欢迎弟兄们加入哈，以后也要有姐妹的篮球队。我已经找好一个女生的那个篮球的选手，那个枪手，他说我们如果比赛，他要加入我们，是我那个小林发廊的设计师，哇，感谢主哦，我们加油哈！好，接下来。哇，我们上个礼拜呢，有我们成长班的同学不是毕业结业哦，你的名字在上面的，来站起来一下来，哇，成长班结业的站起来一下，啊，再站起来，还没有坐下来，那个今天受洗的弟兄姐妹，今天向后转一下，看一下他们，好。来受洗，今天受洗的，你们是他们的学弟学妹，你们也要进到我们的属灵学校来报名参加培育学校，好，他们是你们的上一届的学长学姐哈，是83岁的秀琴姐，立马会当来上哦哈，你的学姐有会80几岁哦哈，非常的棒哈，永光了每一个世代都是非常年轻有活力的。好，下一个。好，那我们撼动星球呢是青少年的营会，在暑假。那我们有弟兄姐妹呢要来为他们有预言的服事，所以呢300个字。那我们回家祷告禁食，为这个你不知道的人来预言哈，这个是从圣灵来的。好，接下来，那我们的牧区哦，牧区我们要出去玩了哈，各牧区要来筹划。那请区长呢在6月22号之前要召开第1筹会议。那你要讨论分工，谁来当总召来看景点这个部分。所以我们6月22号之前，因为我们要在7月、8月把它举办完，因为我们10月呢、11月又有一个全教会的野外礼拜，所以是全教会都要出去哦。那这个是各个牧区的，所以你一定要加入小组才有得玩。好，所以你要加入小组，你的小组的人都会成为你最好的伙伴。好，所以呢，记得区长要6月22号之前召开1筹会议，并且呢，也要通知我们的干事，他们都是我们的窗口干事哈。好，接着，等一下呢，要请我们的小会的长老刘部，我们要来开会。好，另外我们恭喜我们的永光教会的3位青年。好，我们请周亚拿，还有林庭安，哇，我们恭喜他们。好，来回到字幕上。好，我们恭喜亚拿他们呢是在道学硕士哈，也就是他们呢之后就是要成为传道人，3年哈要毕业很不容易，而且呢我们也更恭喜我们的庭安，他是灵性諮商哦，所以这是他的专业哈。那他在发表论文上面也有非常非常卓越的一个表现。那他们经历3年，终于毕业了哈。那在6月20号，台湾神学院有一个毕业典礼，欢迎弟兄姐妹一同来观礼，来祝福他们。所以呢，他们有20几位的同学毕业，所以呢他们都会邀请教会的弟兄姐妹，然后呢他们的家人来参加。所以周牧师的家人也要从高雄
来到台北来参加哈，所以呢，我们弟兄姐妹也可以来参加。好，再次恭喜你们，请坐。好，接着。好，那这是神学院要毕业的毕业典礼的时间，还有就是永和教会，永和教会是永光的母会哈。好，他们有设立70周年，那邀请我们去参加，所以我们的圣歌队会参加我们要来参加圣歌队哈，让我们的人能够多一点来跟他们一起来献上感恩。好，接着好，我们的央亲呢有央亲的活动哦，央亲呢他们要玩这个密室脱逃，好。他们的时间是6月21号，赶快来报名，非常的好玩。好，接着撼动星球呢有在礼拜5晚上呢会有一个线上的总部会议哈，所以请同工都要来参加。好，那我们有一个要关心的事情，就是我们季玉贤弟兄是主恩小组的玉贤哥哈，那在6月11号礼拜3，就是接下来的礼拜3。上午的8点40分，要在2滨举行他的告别礼拜，所以他是我们永光教会我们主恩小组的弟兄，那我们一起来纪念他，并且我们的兄姐呢也参加诗班来为这个家庭带来安慰。好，所以我们把这个时间能够播出来。好，再来，那我们下一位呢是林火清弟兄哈。那我们可能不认识林火清弟兄，但是今天我们应该就认识了林火清弟兄的家人那他在下个礼拜6月16哈告别是在2滨，所以我们虽然不认识火清弟兄，但是牧师介绍一下他的家人，我们就知道今天受洗的秀琴姐就是火清弟兄，就是秀琴姐的丈夫。好，那还有家军有没有在这边？还有义超，好，所以火清兄是家军的父亲哈。所以呢，这个家庭他们在这段期间他们看到耶稣基督的爱在他们里面，是耶稣呢接走了火清弟兄的灵魂。所以呢，秀琴姐还有她的孙子呢，他们很乐意的来受洗，成为主的儿女。所以我们非常非常的喜乐，这个家庭是充满荣耀的，阿们吗？所以16号我们也拨时间，然后我们的圣歌队我们也拨一些时间，然后来参加诗班，我们为这个家庭来带来安慰。好，接着好，那我们要来介绍，好，佩君有没有在这里？好，佩君，那雨辰呢？雨辰在楼上。好，佩君是家军的妹妹。对不对？好，佩君是家军的妹妹来，我们欢迎我们的佩君，还有雨辰雨辰在楼上他现在已经在参加我们的儿童在小育儿班吗？他是小育儿班吗？好，再来我们来介绍一下，好，锦伦是廷恩所带来的朋友，好，哇，我们欢迎锦伦。上帝大大祝福我们的锦伦了，好呀，锦伦受洗了没有？好，上帝要大大祝福你，好，再来请坐。好，哇，我们呢刘哲呢，他礼拜天出去街头布道，明豪弟兄就是他遇见的那一位，明豪，哇，掌声热烈一点。明豪，你是在哪里碰到刘哲的？在那里是，你知道吗？我们有1100个人，今天只有你一个人回来，来，他很棒，我们热烈掌声。明豪，你是特别的是，所以神也要让你成为他的儿子，是充满了荣耀，充满了力量。感谢主，是，所以我们街头布道，你看就这样，这些的弟兄姐妹们，因着你们对他的跟他说，上帝爱你，他是有价值，你知道，他的生命就开始改变，开始转化，他的家庭就得了幸福，然后呢得了健康，得了平安，哇！所以我们街头布道真是祝福的大使哈。好，接下来我们下一位，好，玉芝的朋友玉琪是不是？好，在哪里呢？玉琪。好，我们欢迎我们的玉琪。好，
玉芝老师，对不对？玉芝老师有在吗？玉芝老师 ，OK， 好。然后是玉芝姐，好，然后再来是玉琪，是新加坡的朋友，明天就要回新加坡，上帝大大祝福你，好，玉芝好，再来我们来介绍荣妹姐的朋友佑柔，荣妹你的朋友呀，我们热烈掌声欢迎我们的佑柔姐。荣妹也是成长班毕业结业，对不对？你看荣妹你几岁？我83岁。挥挥手，挥挥手。83岁，哇！你看她像40岁的，所以，阿们。所以，秀琴姐，你也当来看荣妹礼拜一因就是安尼，这老了啊，就活泼了哈。荣妹，你要邀请那个秀琴来参加，OK， 好，太棒了，来永光教会都变成小女孩。好，然后再来，接下来佩君，这刚刚有介绍了。好，那我们刚刚有介绍的弟兄姐妹，你呢请拿你的包包，然后呢你站起来一下。我们有我们的迎宾团队要来送给你教会的礼物。好，那我们这些新朋友来，请我们同工好来。那我们其他的，我们也要介绍一下我们的家人立安还有嘉靖，他们从高雄回来跟我们一起聚会。嘉靖，你的家很近，你应该要常常回来。李安好，还有嘉靖还有没有其他人还没有介绍到的？感谢主。好，那看直播跟我们一起礼拜的，不论你是在国内在国外，神都与你同在，并且使你的健康还有你的家庭一起兴盛。阿们。我们一同起立，我们一起来用这首诗歌彼此来祝福。一起来，愿你有个好心情，平安喜乐在心里，让我们来祝福你，每一天有盼望。来，把你的爱向你左边右边的人爱你，让他爱围绕你，喜乐充满你，烦恼都忘记，每天向左向右转。来，耶稣爱你，爱你，让他爱围绕你，喜乐充满你，烦恼都忘记，每天好心情，喜乐充满你，烦恼都忘记，每天好心情。我们后面有没有介绍到的？同工跟牧师提醒一下。好，有一些新朋友在楼上哈，上帝祝福他们。我们仍然站立，请牧师为我们祝福的祷告。愿上帝百般的恩赐是给你们，让你们乐意来服侍神，并且由圣灵引导你们每一天的脚步。耶稣的爱围绕着你们，让你们更多经历他的同在，从今直到永永远远。阿们。阿们。引导我走。
大家平安。平安。上帝赐福我们，下个礼拜见，大家请坐。我们今天受洗的，我们小组呢可以来跟我们的受洗的来拍照留念。